大家可以听到吗？Hello， 大家可以听到吗？嗯，可以的。嗯，好。大家下载上那个软件了吗？嗯，下载了。好。咱们这节课就这节课下节课讲点这种实际性的修图的这样子的一个软件啊。这节课呢，咱们先讲这个调色的软件。我给大家共享一下屏幕，大家看一下啊。哎，对，有人进来了。好，现在是不是就都进来了？咱们就准备开始吧，好吧？如果过程中有人进来的话，大家告一下我啊，因为我这里看不到。大家共享屏幕。好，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屏幕吧？嗯，可以。嗯，咱们这个软件啊，这个 SNA 这个 PSEED 这个软件啊，我们点进来。这个软件是干嘛的呢？这个是我们几个人就是给大家找了一个这样子免费的一个这个调色的，哎，它主要是调色啊，主要是调色的一个软件。然后呢，我们就是进来是这样子一个界面，然后呢，进来是一个这样子加号的一个界面。我们点击，哎，随便选一张图，大家也可以选择一张图啊。比如我们就这张图吧。哎，进来之后呢是这样子的一个界面，这个界面，然后我们看一下啊，它最上面是一个打开，对吧？打开，啊，这个是我们可以换图，对，这个是可以换图，打开是可以换图啊。然后呢？右边这个有个这个箭头的，这个是干嘛？我们点开之后，它这里可以撤销，对吧？可以重做，可以还原啊。这里是这些功能，然后我们就是撤销的时候找这个地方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右边的这个感叹号，有个感叹号，有一个圆圈这样子的，哎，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可以看这个信息啊。我们这个信息，比如说看这是哪天是吧？这是哪天拍的这个照片，对吧？这是星期一上午10:18拍的啊，这些信息。右边这个呢，就是一些这个设置啊，这些一些软件的设置啊，这个就不说了。好，我们底下这一排呢，这个是干嘛的？它这个样式啊，样式是干嘛的？这个是我们这个软件的这个官方给的这样子的一些这个滤镜，是吧？大家用过各种，就是这种滤镜啊，滤镜。不好意思，老师打扰一下，就稍微晚了点过，刚刚过参加，这是哪个软件来着？这个大家看一下，这个OK 好了，知道了。OK， 大家都下载上了是吧？啊，下载了，谢谢。哎，好，客气。然后我们这里就是可以选择啊，我再跟你说一下吧，咱们再重进一下啊，有的人刚才没进来吧。同样的，现在是这样子，然后我们点加号。就可以选择照片啊，选择照片，随便选一张啊，选一张照片。进来之后是这样子的一个界面，好吧？进来这个界面，然后底下呢就是可以选择滤镜，各种各样的滤镜啊，这个就不多说了，大家就是喜欢什么就可以用什么滤镜，然后点击对勾就可以进行保存。如果大家不喜欢的话，就点最前面，点这个当前，点击当前就会还原这个照片啊，就把这个滤镜就给删掉了。好，同样的出来之后，我们看一下啊，底下这是第一个是样式，对吧？又中间这有个工具，哎，工具这里面的功能可就多了啊，大家看一下，是吧？有各种各样的功能。我们从第一个，咱们一起试一下，一起用一下啊。工具里面，第一个呢是调整图片，我们进来之后看一下调整图片，对吧？然后大家注意一下啊，它这个里面就是调这些东西呢，是在这个最上面，大家可以看到吗？有个亮度，有个零。我们就是可以滑动这个这个管道，这个一个小管道啊，我们大家可以啊，可以试一下啊，是吧？嗯，比如我们在平时拍的时候啊，我们拍的比较暗，那我们就可以调一下亮度，对吧？调一下亮度。如果大家在户外拍的这个曝光是吧太亮了，我们就可以调的暗一点啊，可以调的暗一点，是吧？大家可以试一下啊，它这个都在最上面去调。好，我先归到零，这里可以调亮。对不起，对不起，嗯，不知道我的手机好像没有这些功能的。没有这个功能吗？没有工具这个，对。您进来是个什么样子呢？是这个，底下是个什么样子呢？
底下就是除了那个，刚才你说很多滤镜的，然后下面就基本上没有什么了，没有私样，没有工具，没有导出这个。意思什么都没有吗？那是不是其他人有吗？我想问一下，其他人有吗？有的，有的。没有，他那个可能是你要退出去才行，你把它选到那个原来第一个那个 current 才行。对，您试一下，你要是下载的软件如果是这个的话就应该对着呢，您再试一下好吧。要可能要还原到原来第一个。 你要点一下那个叉，然后就还原到那个，你可能正好在叉和勾的那个状态吧。是这个状态吗？ OK OK， 有了，现在有吗？对吧？好，有，继续来说，我们调整图片点进来是这样子的界面啊，这样子的界面。然后呢，这个亮度怎么调？就是上面这个啊，上面这个大家要试一下啊，因为这个一开始我用的时候我也没找见，后来我才找见啊，给大家说一下。哎，上面是调亮度的，我先调亮一点。哎，比如我调个20吧，有20。哎，好，调好之后呢？我们再往底下看啊，这上面是调亮度的对吧，底下这个我们再看是吧，特别专业对吧。你看点一下这个最底下，大家应该看不到我的手点击的这个位置啊，我给大家说一下，就这个叉底下这个叉的右边这个，哎，我们点一下看，它上面可以调亮度，能选择，我们还可以放到往上滑，就是对比度对吧，对比度之后我们选好之后，它上面会默认的出现这个对比度0，我们这里也可以去调调照片的对比度啊，这个说的也是比较空，所以说需要大家放一张照片，哎，我们来看一下你加这个值和减这个值有什么区别对吧，根据自己的照片环境，你拍摄的环境，然后来根据这些来调这些值啊。然后我们再看看底下就是一样的啊，我们往下滑对吧，滑到哪个我们松开手之后，我们松开手它上面就可以去调这个值啊，可以调这个值，很方便吧。我们去调，然后底下还有这个暖色调对吧，平时我们用的最多应该是暖色调，看调的高点它就会变暖，低点它就会变冷对吧，大家去调一下啊，这里面很简单。再往右走有一个这个星星，这样子的一个棒棒一个星星，我们点开看一下，大家知道这个是干嘛的吗？这个是它自动为大家调，这个是相当于左边是手动对吧，右边是自动，我们点击一下它上面会显示一个已完成自动调整，就是它自己为我们去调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值。所以说一般我们不用这个啊，我们是用手去调一下这个各种各样的，比如阴影对吧，我们去调啊，去调。有些照片呢肯定就是调这些值没有明显的变化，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就是要根据你拍摄照片，这张照片它所处的是什么环境对吧，根据这些来定的啊，这就不多说了。然后我们点击对勾就可以保存啊，保存。然后这是我们工具的第一个啊，调整图片。第二个呢，这个是突出细节，突出细节这个是干嘛的啊，我们点开之后我们看一下，上面这个是结构啊，结构这个其实一般我们不会用到这个啊，我不会用到它，这个里面就是一个结构，一个锐化。锐化呢一般是需要用一点点啊，让你的这个细节更加突出啊，细节更加突出。大家看一下锐化对吧，它我刚才也说了，这里面只要调值大部分都是在上面去调啊，上面去调，调好之后呢我们点击对勾就可以保存啊，这是突出细节啊，让你的这个局部的地方更加亮一点，就是这个功能。我们再往后走，这个曲线其实特别好用啊，大家可以看一下。为什么呢？我们先点中性，它底下有个这样子的格对吧，我们就是大家应该用过那个 RGB 曲线吗？我不知道大家用过吗啊，这个也是根据你的这个，它这里面有个点，我们一个手指头点住，然后就可以去调啊，去调看是吧，就可以去调光。这个呢它调出来的光是比较自然，比较过度的比较自然的啊，大家可以去试一下。它有很多格需要我们自己去调值啊，去调值，大家试一下。然后再往后走，大家看这个曲线还有其他的，还有柔和对比，这些值我们都可以调啊，大家可以看
像第一个中性的呢，它就相当于包含了后面所有的啊，相当于包含了后面所有的。这个软件就是特别专业啊，你看后面有很多色系色调需要我们去可以自己去调。一般这个中性我们点中性去调一点点就然后它后面的就会为我们调整好，我们可以看一下是吧。你看柔和对比我们也可以去调一点，你看是吧，脚部的位置，上面的位置，它特别专业啊，所以是需要大家多点一点啊，多尝试一下。然后呢它底下这个还有红色，这个红色的你看啊，这个底下就是我点亮的这一部分，红色是干嘛的，你看这 RGB 对吧， RGB 曲线我们就可以去拉这个线对吧，去调它的这个曝光度，这些各种各样的对吧，我们可以去调。然后底下这个红色的就是说你调的是什么，调的就是你这个红色这一个色调的这样一个曲线啊，我们可以去调看对吧，可以去调。然后绿色对吧，都可以尝试一下啊，尝试一下。好，我们这个先就说这么多啊，这个完了大家要自己去尝试，然后我们先还原一下啊，还原一下。好，我们继续往后说。大家和我一样的啊操作，如果大家就是选择过多，我想还原，就是可以撤销上一步看，然后也可以就是重做或者还原就可以了啊。好，我们再往后走，就白平衡对吧，白平衡，点开白平衡呢，这也是我们上面可以去调它的色温对吧，可以调它的色温，暖色调冷色调是吧，这是我们的色温。我们再看一下底下啊，底下这个着色对吧，色温着色，它这个着色是跟着你的色温走的，我们看我们再调高一点28，然后着色我们也可以去进行一个这个自己的调节啊，自己进行一个自己的调节对吧。这色温一般我们用的最多就是调色温，让这个照片你想让它看起来就是特别暖温暖一点啊是吧，看着照片比较暖一点，我们就调的高一点是吧。好，然后呢我们这个是干嘛的啊，这个就是选择你这个局部的这么一个位置的这个它相当于一个吸色筒啊，吸色筒，然后我们这里就可以去调对吧，这个也是一般用不用这样子的功能啊，简单的调一点就可以，这是给大家介绍一下啊，大家可以去点一点试一下看对吧，点一点试一下啊。好，它主要的功能还在后面啊，后面有一些好玩的功能我们看一下。裁剪这个也是用的比较多的，看这个就是把你的照片去选择它合适的大小啊，要是想选择这个几比几，就是在底下这一部分对勾的左边，大家找一下对勾的左边，然后这里你就可以调对正方形啦，3:2啦对吧，它就会自动的给你调好。最左边这自由就是我们自己去进行一个调节啊，自己去进行一个调节是吧，局部也好整体也好都可以啊，调好之后我们点击对勾就可以了。好，再往后看有旋转，这个我也不多说了，这个没啥讲的啊，这个就是你要拍出来的照片是这样子，我们进来之后我们就可以把它放正对吧，就有个这样子的功能。然后上面呢是一些比较精准的，比如你拍出来是这样斜的，但是你后期来你说斜的不好看对吧，你就可以把它放正去，把它放正啊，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功能。然后我们看一下左边的这个属于一个镜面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对吧，把你的照片就相当于这样反过来镜面的一个对比啊。有时候比如大家就是拍自拍，大家会发现吗，拍自拍出来之后这个照片有时候会反着方向对吧，会反着方向，我们就可以在这儿调一下对吧，我们可以在这儿调一下啊。好，再往后走是我们的这个透视，透视这个功能这是干嘛的啊，透视进来是这样子一个界面，然后呢视频照片中间有一个向上是吧，有个向左向右的这样子一个功能，这个需要我们怎么去操作啊，就是这个也是如果大家想做一些这样子想把你的照片立体一点啊，你就可以点击这个倾斜，然后怎么做呢，这需要我们长点住屏，长按屏看啊，基本上就是这样子一个效果，然后它会自动为我们去补充一部分的这样子的一个
比如上面这个，大家可以看到那个黑色的部分吧，因为我们把照片这样斜过来了，它会自动为我们去补充一点，是吧？特别露馅啊，特别露馅，所以这个大家一般也用不上。旋转，对吧？旋转这个，就让照片旋转起来，旋转一些位置啊，只不过是这样调的更加细腻一点，细腻一点啊。后面自由呀、伸缩这个我就不多说了啊。然后我们看这个智能填色，智能填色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点开白色，你看它就是把你这个，你比如你首先你倾斜好了，对吧？倾斜成这个位置了，看那个黑色的部分，它是不是为我们自动填充上了？然后呢，这里就是我们可以去调，看去把你的这个它移动的这个位置、补充的这个位置，你就可以去调成白色或者黑色啊。这个一般我们用不上啊，说实话了，用不上。就给大家说一下，好，然后出来我们再看一下其他的这个功能，还有展开，对吧？展开这个功能，就我们放大点看，这个和那个是一个意思啊。它就是，你想让你的照片就是稍微，就是你感觉你拍的这个特别窄、特别挤，你就是可以在这里，就是把它就是放大一点。但是这里呢，它会自动的为你，给你把你的照片啊，把你的照片。给你底下你看就很露馅儿，对吧？就很露馅儿，相当于加了这么一个外面加了一个背景一样的感觉啊，加了背景一样的一个感觉，对。所以说这儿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功能，好，我们还原一下啊。好，我们再往后走，这个局部这个大家注意一下啊，这个功能也是特别好用的，就是比如大家看一下啊，你这个照片有的地方，你比如有的地方特别就是这个照片是吧？整体来说还好，但是哎，就有那么一个点儿，就有那么一个位置，你感觉就是说，太黑了，太那个怎么了，对吧？我们这里可以点这个加号，哎，点击一下屏幕，对吧？这里就是可以调亮，给局部调亮一点点。大家看，刚才脸特别黑，对吧？我们给这个局部调亮一点点，是吧？从上面调直，很明显啊，大家很明显可以看到，这样是不是脸黑？给它局部就是脸的那个地方，哎，我们可以调亮一点。这里大家可以操作到吗？大家尝试一下，可以操作到吗？右边这个小眼睛就是你可以看到它，可以隐藏掉它。然后这个加号呢，是我们点击一下，然后再点一个地方，这样我们就可以在局部去调，看是吧？它这个亮，它这个字儿的地方，看啊，它这个字儿的地方，你看，比如这个脸这个地方啊，是吧？脸的这个地方特别黑，哎，我们就可以调。进行一个调整啊，进行一个调整。我们长按住，对，长按就是还原你刚才的样子，松开手就是你加了这个，哎，亮度的一个样子啊。好，我们再往后走啊，再往后走是这个画笔，哎，画笔，这个就相当于是，相当于你就是拿了一根笔啊，你看，相当于拿了一根笔。比如曝光吧，我在这个地方画，很明显，对吧？大家看得很明显，就是，和那个局部其实是一个意思啊。但是这个呢，就属于说，你让这个，你想要的部分，你可以拿笔擦一擦，是吧？画一画，这样呢，是不是整体就亮一点？它的曝光就亮一点。比如色温，你看你画一画，啊，大家可以试一下啊，这个色温暖色的，对吧？暖色的，就可以调。这些功能其实大家发现没有，很多都是通用的。只不过它这些，分割出来的这个功能，你看啊，比如这个画笔，其实它也就是能加一些这个色温呀。刚才我给大家讲过一遍那个色温了吧？它只不过是细化了一下，大家注意一下，它就是细化了一下，让你这个做的时候更加精准一点，更加精密一点啊。然后底下这个修复，大家看一下。这个功能其实一般也用不了啊。修复是什么意思？比如说我们这个脸的位置，你看，我们把它放大，两个手可以放大啊，大家注意一下，这里我们两个手可以放大。哎，你比如说有些地方是吧？你看有些地方，你就好比拿这个衣服的褶皱来说，这个就是弄出来有点假啊。比如这个地方有点褶皱，肩膀这个位置，我们画一下，没画好，你看。它就是相当于给一些地方给你填补一些这个，我不知道大家用过美图秀秀吗？啊，咱们在国内的时候，美图秀秀就是相当于你看，
就是调一些局部的位置的这样子的细节的东西，所以这个功能也就是很简单啊，大家可以去试一下，尝试一下。好，我们再往后走，是这个 HDR 景观，对吧？ HDR 景观这个呢，上面首先上面我们就可以调这个滤镜的这个强度啊，大家注意一下，还是我强调那一点，这里面所有的这个值，我们的这个值就是都在上面去进行一个调整，在上面进行一个调整啊，可以加速值减速值，然后我们底下你看是吧，还是我刚才说的那个，就是说可以去调它的亮度和饱和度，只不过是细化的一个这个细化的一个功能啊，然后我们在这里可以各种调值。哎，好，我们再看右边这个，右边这个就是第一个是我们去拍这个自然的这个景观，比如我们去拍一些花花草草，拍一些这个山呀，对吧，我们可以用自然这里面可以去进行调节，你看它这里面分得很精细啊。右边这个呢是拍，是去弄人的，去调人像的这样子一个饱和度，是吧，这个软件给我们分得很清楚啊，大家可以去试一下，然后精细，对吧，精细，然后就是细腻一点的饱和度，哎，对，我们可以点一点去调一调，然后强度，对吧，我们去选一下啊，试一下。好，然后主要是咱们的那个后面还有一些这个照片 P 图的照片的功能，所以我前面说的很快，我怕大家的时间赶不上，因为这些功能呢就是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大家就是简单的知道一下，哎，它这个可以做哪些功能就可以了啊。我们再往后走，然后是这个魅力光晕啊，这个魅力光晕我们可以看一下，是不是就是照片整体来说有一些些那个稍微就是加了点光晕的特效，哎，就这个意思，然后呢加上光晕值，是吧，我们可以去调光晕值，就让照片就是稍微就是蒙娜丽莎那个感觉，你知道吧，哎，飘渺的感觉，对吧，光晕的感觉，哎，这儿可以调啊，这儿可以调，这是强度颜色强度啊，这里可以选，这是它为我们设定好的，大家注意一下，这一二三四五是它为我们设定好的，当然我们这就是左边是手动，右边是自动，对吧，好，就是这些啊，我们点击对勾。哎，这里还有不明白的大家，就是这样子的这个，就是我们在选的时候这种手动的，我们选到什么比如饱和度暖色调，对吧，选好之后然后我们可以自动去选啊，可以去选，这是从这儿找的啊，得滑一下。好，我们再往后呢是这个色调对比度啊，色调对比度，同样的我们点击上面这个高色调，对吧，我们就可以调，可以调色度，大家就是这个我用语言描述不出来它这个什么颜色啊什么样子，所以我们去调，哎，我们肉眼去看，对吧，去看它这个变化啊，去看它这个变化，然后底下呢是吧，你看它又分的就是很多，像这种高色调、中色调、低色调，保护高光，我们来个高光，对吧，保护高光，然后底下还有这个保护阴影，就是让这个阴影值不要那么强烈啊，就这个意思，更加就是柔和一点，就这个意思啊，这个相信大家应该都能找到啊，都能找到。然后戏剧效果，这个我们看一下，这个也相当于就是属于给了我们几个这样子的滤镜啊，看是吧，有些这个比较年轻的这个朋友们是吧，喜欢有时候喜欢这种比较个性点的照片，哎，我们就可以从那调这个呢，我们调好这个之后，我们还可以自行的从上面选择这个滤镜的强度啊，它就相当于是一个这个戏剧的几种滤镜，我们可以去选，然后这里是吧，这里可以调一下饱和度啊，调一下饱和度，对吧，好，这个是他为我们调好的这样子的这个啊，比如这个昏暗点的我们饱和度，对吧，然后我们再往下说啊，然后先还原一下，哎，好，然后我们再往后看，后面这些就有意思了啊，这些就是一些这个滤镜，后面就是一些滤镜，我们简单的稍微说一下，我们简单的稍微说一下啊，这就是各种滤镜可以选，对吧，各种滤镜可以选，然后这里同样是可以调，都是一样的啊，然后再往后走，这儿我说的快一点啊，稍微，因为这儿都是大同小异的啊，焦虑的，这都是一些滤镜，我们可以进行选择，是吧，再往后走，你看怀旧的这个我就点去看一下就好了啊，这怀旧，再往后黑白的这个我也不说了啊，咱这个黑白电影进来咱们要看一下，是吧，你看是不是老照片的感觉，让很多这个咱们像这种80后呀，对吧，70后的这些朋友们
找到以前那种感觉了，对吗？是吧？老照片的感觉，我们可以去选择啊。同样的，上面是可以调，底下是可以选，对吧？好，你再往后走，这个美颜，这个很多女孩啊，有人在说话吗？Hello，Hello， 有人在说话吗？没有人问是吧？没有人问，咱们继续啊。嗯，我们这个美颜这个功能，其实它相当于把那个，大家应该有下美图秀秀的知道啊，它就是把这个美颜的功能，哎，结合在我们这个软件里面，所以说这个特别方便啊。你看，像底下这个最左边这个五，这个我就不说了，就是大家。在选择好之后，但是你不想去保存，一个是可以撤销，一个是点这个五，我们就可以取消所有的这个设置。你看，比如面部体量，我们选好之后，对吧？上面是调这个值，是不是明显的可以看到面部的这个亮度，是吧？而且它这个发现，大家发现没？调这个值，它不是那么不自然，哎，出来的这个效果特别自然啊，特别自然。大家试一下，这里面就是美图的很多功能，是吧？这个就相当于是美颜啊，我这是英文的，我看看是哪个是美颜？嗯，你是英文的啊 ？Portrait，Portrait， 好的，知道了。Portrait， 对，是一个小人这样子的这个，对，这个很多女孩子都喜欢用这个啊。嗯，我刚看了一下，咱们有没有朋友没进来啊？对，大家找到美颜了吗？这个女孩子应该都很感兴趣啊，是吧？然后。啊，对，有嫩肤，有亮眼，对吧？上面亮眼我们可以调直。像我们这位老师吧，属于拍的比较远啊，所以咱们自拍的时候，自拍完可以在这里面修图，对吧？然后我们国内的很多女孩子都在用这个软件啊，然后就是别调的太过分就可以了啊，咱们保持一个这个，对，保持一个自然美就可以了，然后稍微调一点点啊，遮遮瑕，对吧？咱们可以遮遮瑕啊，好。我们再往后走，这底下这个组合，哎，各位姐姐们听一下啊，这个组合其实就是，他给我们设定好的啊，设定好的。然后当然了，我们也可以去调直，哎，好，再往后走，这个是美颜对吧？头部姿势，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头部姿势它的用处其实也不是特别大啊，用它这个，比如我们这个笑容，对吧？我们上面可以调。你看这是不是嘴角向下了，这个一般不用啊，这个我们弄出来特别丑啊，这个说实话了啊，这个弄出来特别不自然，实话。你看笑容非要让人家强行的去笑，对吧？不自然，但是它有这个功能啊，给大家说它有这个功能，对吧？还有这个焦距，对吧？我们调一调看一看啊，这焦距的功能。好，我们再看啊，没几个了，后面有一个我发现它特别好的一个功能啊，一会儿给大家说一下。镜头模糊，这儿给大家说一下啊，镜头模糊就是你看把这个纸放在两个手指头，大家试一下，两个手指头可以换它的形状啊，一个手指头可以去调位置，这个就是属于一个这个背景虚化，就是相当于跟大家上次说的什么来，人像那个功能大家应该记得吧，但是这个它只能就是有一些局部性的变化啊，你看它这个圈是什么意思呢，最里面这个是实的，外面这个第一个圈啊是实的，框的这个部位是实的，后面这个部分呢是一个过渡的一个相当于过渡的一个这个样子，对，过渡的样子。再往后呢就是纯虚化啊，上面可以调强度，看可以调这个背景的强度，对吧？模糊强度啊，大家可以试一下。好，再往后走，你看都是大同小异，对吧？这我就不仔细给大家说了啊。再往后这个晕影。晕影呢，同样就是外部亮度、内部亮度，我们可以看一下，对吧？它就这个，大家知道吧？这个就是相当于我们这个，照片的外面这一圈我们调的这一部分，对吧？这样你看，我们外部是不是就亮了？这样我们外部是不是就有晕影了？对吧？这个就是根据大家的喜好啊，这根据大家喜好去进行一个调节，对吧？好，再往后走是这个双重曝光，对这个功能我特别推荐啊，咱们点一下。哎，这儿是干嘛的呢？这儿我们是要再选一张照片，它会自动的为我们去进行一个双重曝光的选这个大家话不多说，给大家来一个，比如我们这个小姐姐，看是不是这个功能特别好，对吧？对不对？这个功能特别好，这就是我们这个左下角有个添加照片，大家试一下，
它相当于两张照片，哎，放到了一张上面，对吧？我给大家找个找个照片啊，大家再找张照片，出来个好好看的效果啊。再给大家选几张照片，大家也可以找一下啊，找一下自己的那个，比如找一下，找一下这个小姐姐，咱们再找这个双重曝光，对吧？再找一张这个景色，看有没有色啊。找张景色，这个吧，可以看一下，这个功能其实也特别好看啊。然后呢，这里就是我们底下这一排也可以调亮，对吧？调亮这个照片，哎，对，大家可以试一下。这最左边是默认啊，默认，然后右边这个不透明度，对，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就是强烈推荐大家可以去做一些这样的照片啊，是吧？特别好看，说实话真的特别好看，对吧？尤其是这个不透明度我们要调一下，因为刚出来它这个软件给我们的这个不透明度是它自己给设定的，这里需要我们去设一下这个阴影值，对，看这个不透明度，两个照片互相结合，对吧？放到一个这个稍微好一点，哎，这样子就是吧，感觉就出来了，对吧？这样子感觉出来了，大家可以结合两张。这儿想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大家知道可以完成什么样的这个照片吗？就是我不知道大家看过那种这个婚礼啊，有很多就是放的这种双重曝光的，哎，双重曝光的这样子的照片，就是后面前面呢是两个人，对吧？比如我们一家，哎，我们一家三口，一家四口，我们拍了一张全家照，哎，后面呢我们可以放一张，比如说我们的爸爸妈妈，对吧？他们都在极力的来就是我们家庭的顶梁柱，哎，来个那种感觉，大家能想象到吗？就后面是爸爸妈妈两个特别大的这样子的肖像，对吧？底下是我们一家四口，对，这样就融合在一起，效果会特别好啊！大家试一下，尝试一下。再往右，咱们再往后说啊，这个是我们的文字，就是可以，大家看一下上面写了个啥，某些样式啊，这个不用管它，这就是我们可以去添加文字，哎，需要双击两下啊，双击两下，在我们文库框里写一下，比如说，你比如说今天中午吃什么吧，就这个吧，就比如是这个啊，我们可以往这个照片里面加一些字，对吧？然后这底下呢最左边这个我们可以去调自己的颜色啊，这儿大家自己选，看可以去调自己的颜色，然后呢这里也是可以调不透明度啊，看可以调不透明度，对吧？然后这里是可以选这个字体，这是英文的啊，咱们找一个中文的，有没有中文的呀？对，你看这个就相当于给大家加了一个这样的小贴纸，然后把字打上去，对吧？它这是默认的啊。然后两个手指头，大家试一下，两个手指头可以调这个字的这个位置，两可以旋转，也可以把它放在我们喜欢的位置上啊。两个手指头放大缩小旋转都可以啊，一个手指头调位置，让大家注意一下。对，然后我们去，好，然后这里当然可以多添加，再点击一下这个双击，然后还可以添加去，你还想添加其他的字，对吧？今天中午吃什么？饭，对吧？那加一个啊，饭，是吧？那这是给大家举个例子啊，大家可以打一些自己喜欢的话，好不好？这不要介意啊，这我真想不出来给大家打什么字了。好，这可以加很多的啊，可以加很多，只需要再点一下，你看还可以选，还可以加字啊。好，如果我们想要就是打好之后，对吧？我们想要怎么改这个文本框里面的这个内容呢？比如这个今天中午吃什么，我想换去了，怎么办呀？我们点起来工具，点击文字，然后双击，哎，就可以更改我们的文本啊，可以更改我们的文本。白白净净，是吧？看这儿还可以加，然后，当然这个我们今天也看了一下啊，它这个如果想要删除这个你不想要的部分，我们只能是这个撤回去啊，往回撤回，对，只能撤销，一步步撤销啊。所以说这个功能是，说实话是有点不方便，所以大家在做的时候就一次性的转到位，是吧？就没有后面的那些琐事了。我们看一下最后一个啊，最后一个是相框。
相框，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它这个有官方给的我们各种各样的这样好看的相框啊，最左边是这种白色的，然后当然了，上面可以选这个相框的这个宽度，对吧？相框的宽度我们可以看一下，是吧？一般我们拍这种特别，哎，这种清纯的照片，我们加一个这个白色的底就特别好看啊，加个白色的底就特别好看，对。然后我们可以看还有其他的，还有这样子的这个，这是什么呀？这个我也不知道它这叫什么啊，大家可以看，但是它是各种样式，对吧？它比我们设定好的各种样式，后面有很多啊，大家试一下，对吧？你看后面还有这种黑色的，可以调这个相框的宽度，啊，好，就这么多。基本的功能呢就这么多，值得给大家推荐的呢，当然了，这个软件我自己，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就是主要是调色的这样子的一个软件啊，调色、调光、调色的这样的一个软件。当然了，它底下你看。还有很多这样子的这个功能，比如双重曝光，这个是推荐给大家，大家可以试一下，尝试一下啊，调调色，用一个双重曝光做一个好看的照片，对吧？像一般这个用单反专业的去拍，它还特别麻烦啊，它就是拍的时候得调各种值，调好之后还得选择模式，所以说你看咱这个两张照片就可以解决，对吧？特别方便啊。然后再往下看，再往下看啊，还有什么呢？对，后面还有个导出，对，这个照片怎么导出呢？就是我们点击右下角，对吧？导出，然后呢，我们看一下啊，它这里有个导出，将照片导出为副本。当然那边是英文的话，我给大家念一下啊。第一排呢是分享，对吧？这个我们直接就可以分享到微信上，对吧？可以分享到微博呀那些上面啊、嗯，可以直接分享。大家看一下我这儿啊，我点一下微信。对，我这个微信因为我是退出了啊，我这个微信退出了，大家可以试一下啊，大家可以试一下，直接可以分享到微信里面。当然了，底下这个打开方式，对吧？打开方式你还可以直接分享到这个它各种各样，你比如说这里大家应该有什么呀，我看一下啊，抖音短视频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啊，这个微博，对吧？同样的，你这个隔空投送也可以，这个是苹果它这个一个特别方便的功能啊，可以直接转到另一个苹果这个手机上，对吧？然后还可以就是保存照片，允许这张修改这张照片，咱们就是点这个修改就可以啊。对，看保存完之后，我们在相册里面，有的人找不到啊，为什么呢？它这个是这个软件专门给我们设立了这样子的一个这个位置啊，给看就这个怎么念这个。Snapseed 对吧？看它在这里面了啊，大家找一下，能找到吗？在我们相册里面 ，Snapseed 啊，这个里面就是我们刚才看做好的这张照片，对吧？咱们找一下这张照片，能找到吗？嗯，可以找到吧？它自己有自己的一个这个相册啊，大家注意这点就好了，它有个自己的相册。好，我们再往底下看，还有一个这个底下这个都没有什么功能了啊，这个导出。它还专门是这个 GoPG 的格式啊，这个应该大家有了解的会知道 GoPG 啊。哎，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不可修改了，不可修改了啊。我们再看一下，对吧？好，这个呢就是今天主要给大家说的这个修图的这么一个软件。大家就是在上节课完了之后有没有尝试着去拍呀，就是构图呀、用光呀这些，有没有去拍一些这样子的照片呀？大家有吗？没人理我，就是没有，是吧？每天都在拍。哎，对，大家就很好呀，大家就是真的，大家发现没，就是一部手机，然后我们不管是出去上班也好呀，或者是在家里坐着也好，或者是我们做了一个饭，做了一桌子菜，对吧？我们都可以把它记录下来啊，记录下来，然后大家看是不是做成这样子的这个效果比我们的原图好看多了，对吧？看加了这样子的这个双重曝光，是吧？加一点点这个好看的字体，是吧？找一些字体，加一个这样子相框，很好看啊。那目前呢，这个说实话啊，这个还是需要大家放进去一个照片，哎，自己去点一点，自己去调一调这个值，是吧？看看这个照片里面有哪些这个变化，大家调值的过程中看看这个照片呢有哪些变化，是吧？其实这个功能都很简单啊，上面一排子基本上都是这个
大一点的功能，它涵盖了所有，底下这些呢就相当于是一个细化一些的功能，对吧？大家去找一下啊，这是各需所求嘛，对吧？找一下，比如啊怀旧的啊，大家找就可以了啊，找选择一些自己喜欢的啊，喜欢的滤镜。好，那大家这个有没有其他的这个问题了？就是这个软件里面还有其他的问题吗？老师，这个整体来看跟美图秀秀比哪一个功能更强一点啊？说实话啊，这个功能它属于一种，就是我个人认为它属于一种比较专业的这种修图的软件。但是美图秀秀呢，它属于这种就是我们点一个滤镜，它直接就给我们调好的这样子的一个照片，而且主要是修脸屁股啊，修瘦身，修屁股，是瘦屁股瘦脸这样子的，对，说的比较直白了呀，对，它就是这样子的功能啊，就是整容的功能。对，所以说大家如果想做这种，哎，就专业一点的这个照片，比如拍个风景，对吧？拍了张风景照，你要用美图秀秀，你可以试一下啊，出来的效果特别假，真的那种效果特别假，而且就是它会 P 的特别厉害啊，那个就特别不自然。这个是我们这几个老师，他们这几个老师，高老师他找的一个这个，哎，相对来说专业一点的这样子的这个软件啊。不付费啊，这个不付费，对吧？免费的啊，大家如果遇到付费的，那肯定是不是官网的啊。而且这个咱们在这里面做的这个照片呢，不会涉及到个人的隐私啊，别人看不到啊，完了都会存到我们的这个大家的这个相册里面啊，很安全，大家放心用就可以了啊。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大家还有其他的问题吗？他这个好像不可以把那个比如说几个照片放在一起这样的啊。就是您说的是那个九宫格那种的是吗？啊，对对对对对。没有是吧？啊，这个里面没有，它这个主要就是给我们的照片去调色，调光调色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软件。OK。对，好像我们稍后下节课有个黄油相机，那个相机里面就有更多玩法了，就把您的这个问题就解决了啊。咱们就可以这两个软件就可以包含什么，拍一张照片，对吧？在这个里面进行一个调色，在那个里面进行一些花样的玩法，下节课咱们一起来学习一下，好不好 ？OK。好，还有其他的问题吗？没有问题的话呢，就是。大家以后想学这个剪视频也可以啊，可以找咱们这个报名的老师。对，咱们下节课是学黄油相机，然后最后一节课呢，我希望大家就是提前给大家说一下吧。最后一节课我希望大家就是分享一下大家的照片，好吧？咱们一起来，哎，看一看谁拍的这个构图呀，是吧？有哪些问题可以给大家纠正一下，是吧？给一些小建议，好不好 ？OK。好。那没有其他问题了，对吧？没有其他问题，就是大家可以，试着去尝试一下，用这个软件，咱们修修图，好吧？好的。然后没有的话呢，咱们这节课可能会提前下课，因为咱们这节课的内容讲的就是比较，它这个咱们已经讲完了啊，大家可以提前休息了。老师，我有个问题想请问你，可以吗？可以啊，当然可以了，您说。OK， 就说你前两堂课都是讲灯光，我想请问你，有时候我们在立光照相、照风景或照人物的时候，常常的光线不够，在什么情形之下我们可以用照相手机上面的闪光灯？你看啊，跟咱们说一下啊，咱们学了构图，对吧？学了构图，学了这个灯光，咱们这个。手电筒它所用的范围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拍近物的时候，比如我们在家里面，对吧？比如我们晚上在外面给人拍的时候，给别人拍的时候，对吧？有时候呢，我们家里的这个光线不够，拍出来的这个就特别丑，特别糊，所以我们这时候呢，就需要加一些灯光的辅助，需要一些光源，然后打在我们的这个主体上面，让它显得不是那么黑，对吧？补一些这个。可是有时候打的时候曝光率很强，就一片就白色的。所以说这个呀，就是我昨天说的这个纠正的有一点，就是说如果大家离就是我说了就是这个，我说的是那个什么苹果是有那个能，哎，大家看一下我这儿啊，
苹果这个是有这个可调节的这个，对吧？这里调节强度，对吧？如果我们光太强的话，我们就把它调低一点点，然后还强的话，我们可以离远点呀，对吧？离得远一点，对，让我们的人物面部不要那么黑就可以了。因为如果太黑的话，后期调照片会不自然，你知道吧？会不自然，所以说我们需要灯光的辅助。是在哪里？在手电筒那个方寸啊？对，你要是苹果的话，就是这个，就我们长摁一下，这个手电筒我们长摁一下，哦、就调节，哎，对吧？你也可以吧 ？OK， 好。好嘞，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可以问啊，可以问，交流一下。还有吗？其他的问题？老师，我还是想请，我想请问一下，就是那个室内的时候拍，比如说实物打光的问题，这个光从哪个角度打，怎么好像总是掌握不好，拍出来的效果特别不好。这个有什么？比如说要买什么灯，您也能给推荐一下吗？哎呀，这个具体的事还是不想让大家消费啊。为什么我昨天说了一个，就是小的物体呢，咱们这个手电筒就可以了，但是这个还是针对于你去拍什么，你知道吧？您要是就是想拍的那么特别专业的话，像自拍呀那种的，我们有那种面光灯，就是一个圆形的那种的。对，我知道，那个 green light 应该知道，对，那个需要买。但是我昨天给大家分享的是两种灯，主要是两种灯，一个是那种室内的有没有台灯，长条状的台灯。有，对，我知道，昨天听您说了，然后就用旁边那个打了以后，总有阴影，是不是要搞两个那个长条台灯，一边打一个会比较好呢？咱们这个专业的师傅们在拍的时候，您拍的是什么呀？您说可以方便说一下吗？食物美食，就是拍美食，就是拍美食，对吧？哎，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是可以从正上面去打下来那个灯，正上面您试一下。好的，下回再试一下。一种就是我们从正前面，您可以试一下平行灯，试一下。好的。这里再给大家就是说一下啊，咱们在打灯的同时呢，咱这个相机啊也是需要根据灯光来走的。你不可能，您看啊，您说你这个灯光从正面打的吧，正面打的，你这个手机你去后面拍去了，肯定不行，对吧？所以我们两个需要结合起来啊。结合一下去拍，比如一般拍实物，我们要不就是从正上面去拍，要不就是从这种，哎，稍微倾斜一点，这个45度呀，对吧？去拍这个实物，是不是？所以要结合着来啊，怎么要结合着来？动手机、动相机的同时，我们去移动光源，我们找到最合适的那个方向，您可以试一下啊，可以试一下。好的，谢谢。哎，不客气。还有其他的问题吗？没有的话呢，咱们刚才还有一朋友说是吧，是在这个室外，对吧？室外拍，室外呢，就是还是给大家说的这个，大家看一下这个啊，这个功能，就是说室外，就是我们还是要根据室外的这个，对它的这个室外的光线，比如我们室外光高了，对吧？还是需要点击一下屏幕，对好焦之后，我们去调节这个小太阳啊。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相机这个曝光的一个这个调它的值的调值的这个功能，越往高呢，它的值越高，曝光值越高，曝光度越高啊。比如是阴天，对吧？它就可以调的高一点，比如特别黑，高一点，是吧？如果特别暴的话，咱们就拉一点就可以了啊。这是针对于室外啊，给大家再说一下。还有其他的问题吗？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大家？没有了是吧？没有的话，咱们就是一定要下一下那个黄油相机，对，叫黄油相机啊。咱们下节课，咱们针对黄油相机来进行一个学习，好不好？好的。好的，谢谢。哎、好，那咱们这节课就到这儿啊，大家下去自己拍一拍。最后一节课可以多发点啊，咱们多发点分享一下。那就到这儿了啊，这节课就到这儿，大家早点休息。好，拜拜。拜拜，拜拜，拜拜。